双手高喊动算，民进党立委周春米正式宣布参选屏东县长。我决定参选2022屏东县长，民进党的初选，咱屏东来出第一个女县长，哈哈！周春米参选起手式，更请来屏东县长潘孟安帮忙推荐。我曾经受人帮助过，今仔日当有决定要参选的时候，我是不是应该跳出来支持周春米，对不对？这才是有情有义的屏东人，对不对？虽然造势大会气势高昂，但潘孟安亲自出马，也让同样要角逐县长大位的民进党立委庄瑞雄很有意见。指定接班从来就不是屏东的价值啊，整个屏东的一个命运必须要大家共同来决定。庄瑞雄越说越激动，用词没再客气。过去国民党的地方的一个派系，我相信垄断了很多的一个资源，人民是透气，党内竞争的同志可以接收到这样的一个讯息，拒绝跟魔鬼共舞。我的服务不分党派，问政也不分党派，我们一定是争取每个乡亲的认同。尽管民进党选对会把提名时间压在过年后，但屏东确定要走初选程序。周春米、庄瑞雄跟钟嘉宾3人竞争激烈，让台湾委还没正式竞选起跑，已经烟消未逝起。3人全黄大鹏周凯综合报道。